嘿，各位亲爱的观众朋友们，大家早上、中午、晚上好，欢迎收看我们这一期隔了好久才更新的科技指南针。就在笔者执笔前夕的2025年4月24号，科技圈被 Redmi Turbo 4 Pro 的发布点燃了热议。这款终端机以巨无霸电池、旗舰级别的处理器以及媲美高端机的做工，配合亲民的起售价，成功树立了新一代的性价比标杆。当行业还在消化 Turbo 4 Pro 带来的震撼时，我们不妨将时间倒带4个月。2024年12月末登场的一加 Ace 5，曾凭借金属中框、依旧强劲的上代旗舰芯、比较强劲有力的续航以及同样精准卡位的定价策略，也是备受机圈讨论的对象之一。如今面对 Turbo 4 Pro 的强势进击，这款昔日的真香机是否仍能守住擂台？那么今天节目就带你一起来横向对比小米推出的 Redmi Turbo 4 Pro 和一加 Ace 5这两款手机。最低配盖板价格 Redmi Turbo 4 Pro 是1999元，国补后的价格会落在1699元左右。一加 Ace 5是2299元，国补后1950元左右。它们俩的同配置总体价差维持在200元以内。但我们这边情况不太一样哈，由于两款手机都在线下店购买，绝大部分情况下店里都没有盖板小内存或者小存储的款式，所以 Redmi Turbo 4 Pro 我们选择了店内能买到的最低配16加256GB 的版本，2299元。OPPO 店里更恐怖哈 ，Ace 5只有16加512GB 和16加1TB 在售卖，256GB 存储和12GB 内存的一切排列组合都没有。所以不得不选择16加512，价格2999元。理论上存储并不算是很大的变量，主要要求的还是内存容量相同，这样我认为至少才会有可比性吧。那至少按照性价比来说，两台也都算是比较高的了。那我们现在一起做个小开箱来看一下吧。两个产品的这个包装的这个设计语言很不同啊。我们先来看 Turbo 4 Pro， 我是从小米之家买回来的哈，首发呢默认有送一个0.01克的足金贴和一个价格199元的 L4 SE 小米耳机。那这些赠品我们放一边呢，先来看手机。Redmi 自 K80 系列开始啊，包装盒的风格就走 Apple 的路子了，都是银色啊，底下大字报的一个风格。那 OPPO 表示呢，的确是有那味儿了。那盒子表面可以看到覆盖有一层塑料包膜，我们把它撕开。打开盒子，映入眼帘的是印有 Redmi logo 的配件包哈。来看一下配件包里有什么。配件包里有一个退卡针、一些说明文件，还有一个黑色的硅胶软壳。那接下来呢是手机本体哈，这个手机本体就静静的躺在这里。那很明显呢，我来把它拿出来，然后先放一边。那接着往下，有一条 USB Type A to USB Type C 的数据线和一个90瓦的这样的一个快充头。好，箱内物品就是这些。接下来我们来看本体。OK， 第一印象，还挺赞的。的确，你可以看到机身质感是十分的在线的。那我这台呢是黑色啊，其他配色有白色、绿色，还有这个哈利波特的一个特别版。那特别版的售价呢会稍微高一点，这边给大家稍微看图参考一下。好了，那 Turbo 4 Pro 的开箱内容就是这么些。接下来我们看 Ace 5。那一加的所有产品包装设计全部都是通体的红色，远处看着呢就非常的显眼。盒子表面同样覆盖有一个塑料包膜啊，但一加这边有一个快拆的设计，我们可以通过后面这个小标签直接把它整体撕开。打开盒子，与 Redmi 类似啊，映入眼帘的是印有一加 slogan Never Settle 的配件包。我们来看一下配件包里面有什么。里面有一张说明文件和一个透明的这个清水套啊，是旅行箱纹理的这么一个清水套。那同时提醒大家，如果你购买的是陶瓷特别版的话呢，那这边附赠的就是一个和手机颜色类似的淡绿色手机壳。那接下来可以看到手机本体啊，拿出来我们先放一边，接着往下有一条 USB-A to USB-C 的数据线，退卡针一个和一个100瓦的充电头。接下来继续看本体。
好，同样的来说一说第一印象哈。整体质感感觉确实稍微落个红米一截，但是嘿，你远远看来其实感觉也还好哎。握持的话，舒适度感觉两台尺寸相近，也都是直角的边框，其实看起来是差不多的。那 A45 的配色有引力钛、全素黑，还有天青瓷。天青瓷呢是陶瓷的背板，和 Redmi 是一样的啊，就跟买哈利波特特别版一样，就是买陶瓷的话价格会贵一点。好了，那么开完箱，我们来梳理一下各自手机的规格情况吧。Redmi Turbo 4 Pro 于2025年4月24日发布，并于发布会结束后呢就正式开售。它的重量呢是219克，厚度为8毫米。屏幕方面配备了6.83英寸的 AMOLED 屏，支持120赫兹高刷新率。处理器首发搭载了高通第4代骁龙 8S 移动平台，也就是骁龙 8S Gen 4或者说是8 Elite 的劣化版，使用台积电4纳米的制程工艺。运行内存有12GB 以及16GB 两档，存储有256GB、512GB 以及1TB。就如我前面所说，我手上这个是16GB 的运行内存和256GB 存储规格。同时，这款手机呢是不支持 SD 卡拓展。充电和数据传输接口走的是 Type-C 规格的，但是 USB 2.0，支持最高90瓦的快充，没有3.5毫米的耳机接口。通讯方面支持5G 和双 SIM 卡，同时还有 WiFi 7。系统方面出厂预装了基于安卓15深度定制的 HyperOS 2.0操作界面。续航方面配备了7550毫安时的金沙浆电池，这容量在当今主打性能的终端机上啊是非常顶的。摄像头方面则配备了5000万像素的主摄和800万像素的超广角镜头 ，Turbo 4上的环形灯带也有所保留。具体有什么功能呢？我们后面再讲。而前置摄像头则是有2000万像素。某些特异软件功能呢，有包括说狂暴引擎，其他方面有红外遥控、NFC， 支持屏下的光学指纹，也支持蓝牙5.4。同时 ，Redmi Turbo 4 Pro 呢也搭载了这个 IP69最高的一个防尘防水的一个功能。接下来，一加 A45 于2024年12月26日发布。重量和厚度方面呢，它的重量是206克，但是陶瓷版呢会高到223克，厚度是8.5毫米。屏幕方面配备了6.78英寸的 AMOLED 屏，支持120赫兹高刷新率。处理器搭载的是高通的第3代骁龙8移动平台，也就是骁龙8 Gen 3，是上一代的旗舰处理器，使用台积电的4纳米制程工艺。运行内存有12GB 以及16GB 两档，存储有256GB、512GB 以及1TB3种。同样，这款手机是不支持 SD 卡拓展的。充电与数据传输接口走的是 Type-C 规格，支持最高80瓦的快充，没有3.5毫米耳机接口。通讯方面支持5G 以及双 SIM 卡，同时还有 WiFi 7。系统方面出厂预装了基于安卓15深度定制的 ColorOS 15操作界面。续航方面配备了6415毫安时的电池，还可以啊，也是挺顶的了。摄像头方面呢 ，A45 采用了5000万像素的后置主摄，以及800万像素的后置超广角，以及一颗200万像素的后置微距凑数镜头。前置为1600万像素的自拍镜头。其他特异软件功能呢，有风驰游戏内核、潮汐引擎，另外呢还有红外遥控、NFC、屏下光学指纹解锁、蓝牙5.4以及 IP65级别的防尘防水。那 OK， 基本规格就介绍到这里，下面我们来开个机吧。这里一个 Redmi 的 logo 配上新的这个安卓的 logo 啊，对面一个 OnePlus 的 logo 也有新的安卓小头。其实讲个实在的，我觉得这个新的安卓 logo 很破坏整体的这个设计感啊。应用到实际的情况下，你看这个一加的这个 ColorOS 的 logo 很出戏，都没有做居中的处理。反正现在两台手机都已经开机好了，我们现在分别给他们快速走一个奥比的流程。好了，都进入桌面了。那可以看到两台手机都有一定量的这个预装软件啊，我们同样把它们全部卸载掉，安装统一版本。那么接下来我们就来进入详细比较的部分吧。好了，经过几天作为备用机的实际使用，我总结了这两台手机的表现。Redmi 在发布会上强调的外观，经过使用后，我依然认为非常出色。采用雾面玻璃后盖搭配金属中框，小巧的相机背后设计也避免了很多终端机常见的大面积堆砌，整体水平媲美旗舰机型。接下来看一加，采用金属中框和特殊处理过的 Apple 金盾玻璃，但实际手感偏塑料，质感表现不够好。转到前面 ，Redmi 和一加都是最主流的中置挖
孔全面屏，Redmi 采用 TCL 华星的 M9 发光基材，一加则是京东方的 X2 发光基材，颜色层面全部100%覆盖 DCI-P3。阿角控制来说，红米这个阿角非常完美，但是一加的这个 BM 区和屏幕顶部边框对不上，我这种有强迫症的人看起来会有点怪怪的。亮度来说，按官方资料，Redmi 全局激发最高1800尼特，一加最高激发是1600尼特，可以看看午后阳光下的对比。屏幕护眼上，Redmi 有青山护眼，3840Hz 高频 PWM 加类 DC 的调光，一加没有什么名词来描述，宣传是全亮度类 DC。那么现在是咱们的音乐游戏测试啊，主要看屏幕、触摸、延迟等等。你看到画面中，无论是 Redmi 还是一加，其实音游都可以顺顺玩，触摸延迟很低，玩起来非常赞，绝对没有问题。性能方面 ，Redmi 采用 8S Gen 4，一加是8 Gen 3。8S Gen 4的 CPU 是由1个 X4 核心和7个 A720 核心构成，这7个 A720 频率稍有不同。GPU 是8 Elite 同架构但劣化的 Adreno 825。8 Gen 3的 CPU 则有1个 X4 核心和5个 A720 核心，还有2个 A520 核心构成，5个 A720 同样频率稍有不同。GPU 是 Adreno 750。实际体验下来，主观的流畅度也是十分 OK 的，毕竟也都算是偏旗舰性能的芯片了。详细来说，他们俩的性能表现真的接近吗？我们来看一些曲线数据。室温24度的情况下，米哈游原神极高画质60帧跑图1个小时。在 CPU 占用中等的情况下 ，Redmi 帧率平均下来是47.1，有掉帧的情况。按电池的温感参考，整机背盖温度平均43.2，挺烫的啊，暖手宝。耗电19%。一加的 CPU 调度更猛一点，平均帧率下来是50.4，也没有很多掉帧的情况。也按电池的温感参考，整体背盖温度平均38.9，算挺 OK， 散热还不错。实际耗电20%，和 Redmi 差不多。他们俩对比下来，性能释放表现还是有点区别的，也主要是因为小米的调度偏向保守了。反正结果可能是8S Gen 4这款产品性能小于8 Gen 3，或者至少差不多。就简单对比娱乐图跑分，两台机型得分和完成时间几乎一致啊，基线性能差距还是比较小的。好了，接下来震动比较环节 ，Redmi Turbo 4 Pro 和 A45采用的都是 AAC 瑞声科技提供的尺寸0809 X 轴线性马达，所以当马达型号一样的情况下，主要就来看厂商的系统怎么调。先使用震动测试软件连续触发震动，来听听看。Redmi 这边是持续有点嗡嗡的声音，一加这边就是完全的哒哒哒。但这其实并不代表小米的震动不好，为什么呢？我们到键盘里面打字，小米的震感就会恢复成哒哒哒。所以说到底 ，HyperOS 可能对第三方的软件震动适配不太好，这个可以参考一下。Turbo 4 Pro 主摄采用5000万像素的索尼 LYT 600传感器，一加则是索尼 IMX906。两台手机的副摄均为常规8万超广角 ，Redmi 的是豪威 OV08F， 一加是索尼 IMX355。一加这里额外有一个200万像素的豪威 OV02B 凑数微距镜。前摄 Redmi 这边是2000万像素的豪威 OV20B， 一加这边是1600万像素的索尼 IMX480前摄，我们来看一下吧。首先是我家养的狼，蓝毛的，还挺可爱的呢。从总体讲 ，A45 整体上成像比 Turbo 4 Pro 要暗一些，但 A45 接近真实色彩，光较为均衡。但 Turbo 4 Pro 总体色彩鲜艳，能在高光压制上表现较好，照片通透感强。但如果场景光线复杂，可能会存在过曝的风险。经典番茄锅方面，两款手机在明暗程度上看着没有特别大的区别，但是在清晰度方面，Redmi Turbo 4 Pro 可能稍微能多看清点细节，但整体差距也不咋突出，要是不仔细瞧，还真不容易看出区别呢。接下来就到室内环节的对比了，主摄一倍之下，它俩在解析度方面都相差不大，主要差别差不多也就只有色彩差异。Redmi Turbo 4 Pro 在下方广告灯牌下绿色会稍微泛黄，而一加 A45 还是能更准的还原出绿色。超广角下，两者的基本控制状况都几乎一样 ，A45 的色调会偏暖，而 Turbo 4 Pro 则更接近人眼所见。可一放大到 LED 的灯牌上 ，Turbo 4 Pro 就开始过曝，而且连中间的 E 都干没了。A45就没有这个问题。
而2倍望远下 Turbo 4 Pro 就有些没压好高光，导致高亮白色部分整个过曝，没有 A45 压的那么完美。除了这些以外啊，色彩和解析度差异几乎都与1倍的保持一致。极限一点上到他们能拉到的最高倍率 ，Turbo 4 Pro 最高有10倍数码变焦，A45 则能到20倍。光这样看的话，这确实不太公平啊，但在颜色上还是能看出来区别的。Turbo 4 Pro 拍出来的玫瑰显得比 A45 更艳，而 A45 就稍微有点寡淡，甚至有点失真的倾向。只有开到高像素，对到楼层指引牌那一处 ，Turbo 4 Pro 的解析度略好于 A45， 看着不会更糊。但拉到小米的 logo 啊 ，Turbo 4 Pro 的米字的过曝程度比 A45 还重，甚至差点连 N 都快整个变美了。而 A45 还是尽力的把字体轮廓保留 ，logo 背景色的均匀程度也是 A45 略好于 Turbo 4 Pro。来到主摄的夜景部分 ，A45 虽说亮度会更高，但墙面上还是会略有发红。Turbo 4 Pro 除了稍暗一点以外，其他都还好，也保持了相应的明暗对比度。超广角的话 ，A45 的墙面还是略有发红，且大多数路面细节都因为高亮而被忽略了。Turbo 4 Pro 就没有发红情况，而且路面细节也能完美还原到。最后前摄的自拍环节也自然少不了，两台手机拍出来的肤色都很相近 ，Turbo 4 Pro 还把脸庞拍得更显红润，而 A45 则是把美颜程度几乎开得很高了，但从头发看解析度 ，Turbo 4 Pro 的就有些欠佳了，有的地方就跟马赛克差不多，而且多多少少泛出了大量彩边。这一方面的话，反正就没有 A45 好了。录像方面 ，Redmi 前摄录像规格有领先1加，其他都是一致的。他们的主摄最高都支持 4K 60录像，超广角最高108030，一加的前摄最高108030，而小米这边前摄能达到108060。那我们现在来看一下录像效果。现在是 Redmi Turbo 4 Pro 和1加 A45 的录像对比测试。那现在1加 A45 和 Redmi Turbo 4的这个录像参数都是 4K 60帧。现在的收音是由 Redmi Turbo 4来完成，但我可以看到 Redmi Turbo 4刚刚好像在拉风箱啊 ，Turbo 4 Pro 在拉风箱，不知道什么情况。但现在正常情况下，你可以看到这样的录像效果，你会满意吗？我们现在把声音切换到这个1加 A45， 我们来听一下1加 A45 它的录音表现。那现在你听到的是1加 A45 的录音表现，800标兵奔北波，下一句我就不会说了。然后续航方面 ，Redmi 采用7550毫安时电池，一加是6415毫安时，两者电池全部都是单电芯设计。我们更新了一下续航测试标准，把所有测试的时间全部延长，总时长来到2个半小时。游戏从 Figros 换成原神，经过这个新版的测试之后，最终一加剩下80%， Redmi 则是81%。总体来说，它俩的续航表现是差不多的。接下来充电啊 ，Redmi 最高90瓦，一加最高80瓦，10到100充电 ，Redmi 花了1个小时12分钟充满，一加则是花了1个小时7分钟。充电途中感觉一加温度控制的还不错，小米还是会有一点可感知的温度上来的情况。接下来聊聊系统吧，这个是我觉得在我断更手机评测这1年以来变化最大的地方，无论是打断动画、模糊特效，还是整体丝滑感，都已经无限接近 iPhone， 已经是刷新了我对安卓手机的刻板印象了。尤其这个小米 HyperOS 2通知中心和控制中心下拉的这个动画，非常的爽，很丝滑。但 ColorOS 在经历了上个版本总之就是一坨的伤痛之后啊 ，OS 15终于痛定思痛，奋起直追。不仅图标和系统界面比上代好看些，而且逻辑细节、动画也比上代更细致。现在市场上手机系统 UI 和动画反正就趋近于大一统了，也快卷到头了，这里就不评啥了。2024年手机 AI 爆发啊，那现在就直接来比比看各家大模型和有用的 AI 功能这方面。语音助手简单的那些我就不问了，安排了一个比较难的问题，需要一些语义理解和手机的操作能力，就是在美团里帮我点一杯霸王茶姬。超级小爱仅能打开 App 啊，小布表现不稳定，时好时坏，但最好的情况是能帮我完成搜索霸王茶姬。接下来是图片 AI 的部分，我们主要看对于一张图片的理解和编辑。就拿我家狼那个样张好了，先 AI 解释一下。Redmi 主要讲各种参数对照片本身描述不够细，一加这个 AI 就强一点，能准确解释图片本身，甚至还能额外给你开一个授权小课堂，让你简单了解一下。如果你让我投票，我会投给一加。接下来看一下编辑的部分，两款系统基本能准确的去识别并且消除这张图除受妆外的其他人物，效果达标了。一加细节方面呢会更好一点。
那么广告方面，在所有原厂软件打开通知且至少被启动过一次的情况下，把它们锁屏就放个半天。Redmi 收到了9条和使用无关的通知，一加则是4条。但无论如何，到最后我一定要和大家分享一下我认为这俩系统的最大槽点就是软件安装器会阻挠你安装第三方的 APK。虽然出于安全考虑，这样很合理，我也认同，但有一说一，尤其是小米对第三方 APK 安装拦截流程明显偏繁琐了，很影响体验。而且现在解 BL， 小米也是几乎不可能了，一加则是真神啊，我家大门常打开。那篇幅限制软件我们就说这么多，最后说到底，我们来总结一下。实话我能明显感觉到这2年安卓机的技术有非常大的飞跃，无论是系统的流畅度、动画、拍照或者视频表现，还有整体的外观 ID 和使用体验，在2000元档都可以跟6000多的苹果整体体验真正的接近，甚至是各家积极的强行兼容苹果生态以及大电池、快充等苹果没有的功能，都能看到他们正在努力的从苹果的手上抢走一些用户啊。那最后我会更推荐哪一款手机呢？其实2款手机我很难2选1啊，因为2款手机的体验都很均衡，放到当下都还算非常能打。所以推荐来说主要看你需求，如果你需要某几个方面突出，更偏重游戏性能、散热、系统好折腾但质感调教的不太好的手机，可以考虑加200买一加。但假设你更注重质感和整体的综合体验、使用感受，需要一个偏6边形的产品，也能接受这个手机的确不太好折腾的事实的话，Redmi Turbo 4 Pro 我会更推荐购买。好了，这就是本期科技指南针的全部内容，感谢你的收看。这是我们第一次做这种双击横屏的节目啊，可能没什么经验。如果有什么做的不完善的，欢迎来私信我提意见。那如果你喜欢这期节目，别忘了点投币3连转发，这会对我有很大的帮助。那我们下次再见吧，拜拜。